不是冤家不聚头，冤家相聚几时休？早知死后无情义，索把生前恩爱勾。今天讲这个故事呢，离咱们不远啊，近代。那在上个世纪20年代的时候呢，在沈阳啊，有个地方叫小河沿啊。当然了，当年呢还不叫沈阳呢，叫奉天。那在小河沿这个地方呢，有个叫黄土坎的一个村子。那村子里呢有一个鞋匠，名字呢叫段祺山啊。段祺山这手艺是祖传下来的啊，祖祖辈辈就是做鞋啊，不像现在这工厂，然后这机器做的鞋。那过去的鞋都是人手工做出来的啊，割皮子啊，拿这个针啊线呢把它缝在一起。那当年有非常非常多这样的一个手艺人啊，当然现在反正是不太多了啊，个别的一些偏僻的地方还有一些啊靠手工做鞋的一些艺人。那当年这些做鞋的这些艺人呢，他也不是说是啊开个门店呢啊搞个什么啊店铺啊没有，基本上就是在街边摆个地摊啊，顺便是做鞋啊，捎带着还给人修鞋啊。现在也有很多地方也有一些修鞋的，但他不做鞋。那这日子过得呢还行，你说富吧啊不算太富，但是呢吃穿方面呢是不用发愁。那唯独有一点不足啊，一直到50岁啊没有娶妻子啊，找不着老婆。那过去这些手艺人呢地位都比较低下，那找老婆呢也要花不少的钱啊，跟现在一样啊，都是需要啊彩礼的。那到50多岁没老婆，那陪伴他的呢只有一只黑猫。那本来说是这个日子过得还行，一个人也习惯了啊，家里还有个小宠物啊，过得反正是不说是大富大贵吧，但最起码安逸。那哪成想啊，认识一个人之后呢，段祺山这个鞋匠啊，这个生命啊周期是发生了改变了。那在段祺山这个摆摊的后边呢，有一间茶馆啊，过去都挺多这样茶馆，喝个茶啊，听个书啊。那这个茶馆的老板呢姓殷啊，北京人。原来在北京过的时候生活呢还是不错啊，家里挺阔气啊，京城的人嘛啊，多少都是沾点皇亲啊，所以家里条件挺好。那知道历史的人都知道啊，那咱们国家在20年代的时候那是比较混乱的啊，军阀混战，你打我我打你，经常会发生战乱。那没办法啊，这殷老板呢就带着老婆孩子啊女儿就举家就搬到了奉天。那这些年在奉天开这个茶馆也是遭了不少的罪啊。你想来茶馆听书的那不是什么多有钱的人啊，喝个茶啊能花多少钱呢啊，听个书能花多少钱呢啊，一般就是一些闲散的人员啊，没有什么太多的正式工作的，平时呢打点零工啊，手里多出个仨瓜俩枣的啊，就来这呢听个书啊，喝个茶休息一下。所以这个茶馆呢也挣不了多少钱啊，反正对付个吃喝呗。那段祺山这个鞋匠摆的摊儿呢啊，因为跟这个茶楼近嘛，有时候也会去喝个茶。那一来二去呢，这跟段老板这关系不错，时不时呢能聊上两句。那时间久了，这殷老板就开始动了心思了。那殷老板他有个女儿啊，名字叫殷淑花，模样呢长得不错啊，花容月貌的。那早些年在北京的时候，因为家境不错嘛，也算是大家闺秀。那后来这跟着殷老板夫妻这走南闯北，这婚事就耽误了。那到今年为止呢，都27岁了，也没找婆家。那在那个年代，这27岁奔30的人了，那就让人笑话，不好找，这难免是被街里街坊的说三道四的。那这殷老板经常是坐茶馆里头愁眉不展呐，就说这姑娘的婚事怎么办呢？你再不找婆家，那过2年这谁还要啊？这老姑娘了。那偶尔呢会听到老段呢在外边这吆喝声，那殷老板这就有想法了，就说老段这今年50多岁了，一直是一个人过日子，那这几年攒下的积蓄呢肯定是不少。那要是把女儿许配给他，等上过些年这老段死了，
那他的那些积蓄不就归咱家了吗？到时候再给女儿找个如意郎君，那好日子不就有了吗？那就这样是回家跟这娘俩这一商量，当时这殷淑华就崩了，就说你让我嫁给一个50多岁的糙汉，你这不是害我吗？这不是把我往火坑里推吗？那作为一个女子，那肯定是想要嫁一个高富帅啊，哪个少女没有王子梦啊？但是呢，这殷老板这夫妻两口子叨，这不停的这个洗脑劝说。这殷淑花一想，也行啊，这老段50多了，那当时那个人的寿命都不长，没像现在一整个7老80、90、100的啊。过去这人寿命短啊，就是说自己这忍忍，到时候有钱了呢，是想怎么快活就怎么快活。那转过天来，这殷老板就把这老段就请进这茶馆了，把这2个人的婚事呢跟这老段一讲。哎呀，老段简直是心花怒放啊！你想这50多岁了，还有人愿意嫁给自己，那当然是1万个高兴，1万个同意啊。那哪成想啊，这善良的老段可是万万没想到啊，这叫人心隔肚皮，做事两难知啊。这看似一桩美好的婚姻，竟然是要了他的命啊！那同意之后呢，这老段就拿出钱来筹办婚礼，很快就举行仪式啊，请了周围的街里街坊的邻居啊都来祝贺。那虽然有人是觉得这玩意儿真别扭啊，老夫少妻这玩意儿能幸福吗？啊，但是这老段觉得挺好啊，这么大年龄了，娶个貌美的妻子啊，很幸福。那这殷淑华结婚以后呢，根本是不务正业，也不说收拾屋子啊，也不说是在家里洗个衣做个饭，那经常是到外边玩去啊，常常是一玩一天。那因为他长得好看呢啊，在外边难免就会招蜂引蝶。那有这么几次呢，就在这个小河沿啊，就认识了一个做买卖的年轻人，叫罗小明啊。本身这个罗小明这小伙子年轻，长得又帅啊，这一来二去啊，2个人可就勾搭在一起了。那为了遮人耳目呢，2个人是谎称是表兄妹啊，有时候在家里串门嘛啊，碰见老段呢啊，就说是表弟。那年过半百的这个老鞋匠老段这心里有数啊，做这么多年生意，什么人没瞧过呀，什么事儿没见过呀啊，也知道怎么回事，但是呢也没太计较，就想啊，这个殷淑花能给他生下一儿半女的啊就行了啊，养儿防老嘛。那至于这个年轻的小媳妇儿，那也没办法，你看不住啊。本来说是老段这边心眼好，没打算计较，那哪成想啊，这罗小明可是心狠手辣呀，常年跟这个殷淑华是勾搭啊，但是不满足了，就想着一心想独霸殷淑华。于是呢，奸夫淫妇就合想了一个毒招啊。那有天晚上呢，这个殷淑花啊，就烧了点这个好菜啊，弄点好酒啊，说是陪着老段啊，觉得这个啊这么多年呢对不起老段啊，这老段心里也挺高兴，这媳妇儿是不是回心转意呢？这人一高兴啊，这喝酒可就把不住门了啊，一下就喝多了。那等到老段这睡着之后，这罗小明可就进来了，找了一根这个长鞋的一个大钉子，就从老段这个鼻子里啊一下就揣进去了。但这老段是连哼都没哼一声啊，当场是气绝身亡。那到第二天呢，2个人就私下里就说呀，就说这个段岐山啊晚上是中风，突然就死了。这殷淑华这边呢啊，就花了少量的钱买了一口那破棺材，把这老鞋匠就草草的找了块空地就给下葬了，也没办什么仪式啊，也没找什么老道啊和尚啊来做点法事什么的啊，早早的把这事就给办完了。那这2个奸夫淫妇干下这样的勾当，那本以为是神不知鬼不觉啊，哪成想啊，这一切都被老段生前养的那只宠物猫是看在眼里啊。那自从老段被害以后，这黑猫也是再没有回来，一直守在老段的坟边。那本来说这老段过得还不错啊，一个人吃饱了全家不饿啊，哪成想这临了的
这孤苦伶仃啊，被人害死，也没个亲戚朋友啊来到坟前这个悼念一下。那直到有一天呢，这个段岐山有个老乡叫刘振泰来探亲访友这才知道这段岐山已经是不在人世赶紧找人打听这埋哪儿了。这刘振泰来到死者坟前痛哭一场就说老朋友你怎么就撒手离去了呢？你是怎么回事这黑猫一看就知道这刘振泰跟老段的关系是不错关系挺好，就上前呢就把这刘振泰随身带一个小包袱就叼走了边跑呢边回头看着刘振泰。那刘振泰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他自己包裹被个猫叼走就跟着一直追来追去，就发现这黑猫就钻进坟包的洞穴里了。那黑猫这本来意思就是告诉刘振泰这老段是被人害死的。那刘振泰哪懂这些拍拍身上的土说是倒霉，这包都让猫给叼走了摇摇头可就走了。这黑猫钻出洞穴就跟着这刘振泰身后这几天之后呢这只猫呢是经常出现在刘振泰的旁边。这有一天这刘振泰在这个奉天大南门有一家饭馆正吃饭呢正吃得开心呢突然之间这黑猫可就蹦上餐桌了，连爬了带挠是一顿葫芦把这满桌的菜可是搅得是一塌糊涂这刘振泰可就生气了，你这猫你把我包裹叼走，你现在又当我吃饭你不知道干饭人吃饭的时候不能打扰吗？于是呢抓几个盘子就朝着黑猫就砸过去。这黑猫轻轻一躲呢，盘子是擦身而过。那哪成想这盘子飞出去，猫没打到，可打到另外一个人了就看这个盘子打着旋不偏不倚呢就拍在一个人脸上了。当时这个人就嗷一嗓子应声而倒，这满脸的鲜血当时就把这刘振泰就吓坏了，赶紧把人扶起来，就一个劲儿道歉。那你说巧不巧这盘子砸中的并不是别人，正是害死段岐山的罗小明。要不说他是恶有恶报那如果这罗小明现在不跟刘振泰计较就挨打了，这人赔点钱就拉倒，他可能就躲过这个生死大劫了。那哪知道这人正吃饭呢，无端端飞个盘子把瓢给开了。那罗小明年轻这人这年轻就当然气盛了起身就开始跟这刘振泰就理论，说着说着就吵起来，吵着两个人就扭打成一团呢。那这边就有人报官吧赶紧这招呼这衙门来人，很快这巡逻的这警察就来了，把这俩人是扭送进了警察所。那公堂之上，这刘振泰直喊冤枉就说我让吃饭的一个猫上来把我这饭菜一顿葫芦整得我很生气，我就拿着盘子飞出去了。那哪成想这飞到罗小明了。那警察说的你这胡说八道的嘛，哪有黑猫周围很多吃饭的就根本没看着这话音刚落这黑猫可就再次出现了，这嘴里头还叼着刘振泰的小包，这不慌不忙就趴在这儿，就歪着头着看着警察又看看刘振泰，就说他说的事是真的，我就是那猫，我要告状。那就见这黑猫就跳起来，就叼下这个警察的帽子就跑那这警察跟刘振泰就觉得这猫不简单，里边肯定是有事情，于是几个人呢就撒腿就追。那在黑猫的带领下就来到了段岐山的坟头这黑猫就围着这个坟头喵喵直叫，来回的打转圈。这警察一看这里边有问题这猫在这转来转去，那里边是肯定有事那赶紧派人跟这个警察局长就说了警察局长就说的那行吧，那验尸看看咋回事吧就派人把这坟就挖开，就发现段岐山这鼻孔里的铁钉了。那到这个时候那可就说不清了，那罗小明这一看完了，这破案了人都抖搂成一个了。那这边呢有警察就找到了殷素华的家，把这殷素华呢也都带到了警察局。这一顿大刑下来这两个人可就招了，一五一十如何的勾搭成奸，如何的把老段害死的情况是讲了个清清楚楚明明白白。
那这个时候这人可是恍然大悟啊，那老段养着猫果然是一条异猫啊。那在这黑猫的帮助下呢，那一介约案呢是终朝得雪，那奸夫淫妇呢也没什么好下场啊，最后呢是被判了个枪决啊，最后就毙了。这正是善恶到头终有报，人间正道是沧桑啊。感谢大家收听，如果您喜欢小白这套专辑啊，也希望您能给点个赞啊。感谢大家收听，我们下一回呢再见了。